说答案在心里，脸红的吸引力，哦，这么简单看清，不用我说明，期待你说一句确定，我不再怀疑，你的工装把我吸引，我的自尊为你不停，每时每刻牵手一起，不用再怀疑，这就是爱情百分百确定。俗话说，吃哪儿补哪儿。吃了这条腿呀、啊，你的腿立马就好。我特意选了个肥的。哎、行了你，你是不是终于想明白了？可以让我亲你一口了、啊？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们刚旅游回来。静茹说你开车给人撞了。原来你把自己男朋友撞了。是啊，这不是我男朋友。你看这孩子长得还挺清秀的哈、啊，挺好。哎，小鹿啊。我以后就管你叫小鹿啊！你跟我们家悠悠交往多久了？妈，没再交往。三年，这有什么可隐瞒的？三年，但是他我怎么都不知道呀？三年。我跟你说啊，我们家孩子啊，长这么大，可是一次恋爱都没谈过呢。真的哦？本来就是呀、啊，妈说的没错。林小优，过来一下，把我扶起来。过来一点吧。嗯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还说不是男朋友？爸妈，你赶紧走啊！你看，多好的男朋友，别等人家休息，知道？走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小鹿，哎，我包没拿，我包没拿。我跟你说，小鹿，今儿住院了，跟悠悠回家吃饭，你是不是手艺特别的好？哎呦，妈！哎呦，我天哪，你推什么呀你？走啊，走啊，走走，接下来回他联系啊。你干嘛跟我爸妈那样说？谁叫你把我害成这样啊？苹果，苹果，吃苹果是吧？没谈过恋爱，吃苹果。哼，你说童小优是不是重色轻友、没人性？你要是气不过，我给你弹首曲子吧。哎呀，你的曲子怎么能跟好吃的比呢？那你要心里不平衡，你也放他一回鸽子。那不行，那可是我们家小优。刚刚是谁说人家重色轻友来着？你别误导我啊，我跟小优才不是那种塑料姐妹花呢。你以为都像你似的啊，奸商眼里只有利益，我们俩真感情。奸商天天给你夹鸡腿，天天给你提供免费的水果吃。哎呀，算账呢，给你钱就是了，我有钱。这可是你说的。那你把之前欠我的鸡腿啊、卤蛋啊那些都给我还清了，我都给你记着呢。你看你这人，你之前都说送我的，哎，那是赊的。切，小优啊小优，你还要照顾那个陆行程多久啊？哎，社长，你看这陆行程，把事情越闹越大，为了咱们公司名誉着想。您得早点做决定。哎，这个陆行程，社长，这样，我马上让人使发函。您的意思是？哎，你这么努力，我心里会没数吗？谢谢。好。那你去帮我把这个球给我擦干净。哎。
那个采访确定了吗？早就定了，还是路人。我不是说过不要采访路人吗？可是赛尔林说，路人之前批评过我们，如果采访他的话，正好可以做一个公关。我觉得他说有道理啊。你看，别人都采访不到路人，我们采访到了，不就证明我们很厉害吗？别人都采访不到，你凭什么觉得你采访得到路人呢？我会想办法的，主编，我不会让赛尔林看你笑话的。我以上司的身份命令你不用再去采访路人，听到没有？今天早上公司发了通知，您已经不是，您可能还不知道。你都没有考虑过再去采访另外一个人，比如说我给你介绍的那个彭志奇。定了路人，那就是路人嘛。如果你因为困难你就换一个目标，那跟放弃有什么区别？而且彭志奇根本就达不到路人那个公关效果，我有信心的。何况我现在这么顺顺当当，我一定所向披靡，战无不胜。还是说你想让我现在就请你一下？你过来啊。好啦。小优，我快到陆教授这边了，我在会展入口等你。我跟你说，我一会打给彭世奇，确定有时间再告诉你，听到没有？好，主编，我先走了。你记得等我电话啊。大力，喂，主编，你在哪儿啊？萨尔林现在已经正式的接替你的位置了。我知道。你怎么就一点不上心呢？我都愁死了。现在他已经上位了。求你了，你告诉我你在哪儿？你不能再不接我电话了。你不接我电话，我好没有安全感。编，你不要再挂我电话了，我求求你了，你给我发个定位好不好？好，好，好，一会儿见，一会儿见。啊，喝咖啡呢。你不用吗？在这儿。走。陆教授，我想请问您，我是刚毕业的大学生，请问您能给我一些建议吗？这个建议可以说是很简单，也可以说是很难。你可以平时多留意一下重要的信息，还要多留意一些时尚的书，这对你会有帮助的。好的，谢谢陆教授。喂，你在哪？我在公司呢。你四点钟去找冯志奇。三二零不让。什么？我先挂了。喂。喂。你这么年轻，穿一些亮色的比较好。好的，接下来还有哪位朋友有问题想问我们的陆教授呢？这边有问题。好了，各位，谢谢各位，下次我们再聊。谢谢陆教授。好，那个小伙子，你小声点行吗？好，我待会打给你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拜拜。除了刚刚我问了这些问题，你还有没有什么要特别补充的？没了没了，我这人啊，动手设计还行，这张嘴说话你是知道的。好，那我这次欠你一个人情，谢了，志奇。
喂，你在哪里啊？我肚子饿了，为什么还不赶快过来照顾我？好了好了好了，马上到了。快一点，还马上，拜。陆言之，小妖，我帮你约到明天采访龙人的时间了。真的？嗯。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去找你。哦，我在社区医院。医院？啊，我。路过这儿，哦，那好，我拿了一些陆教授的资料给你，咱们简单吃个饭。好，我马上到。这么快？嗯。啊。喂。喂，主编，我有点事儿得回公司一趟，那我今天不来找你了，好不好？你在哪里啊？你不是在？不好意思啊。喂。为什么不上来啊？吃上吃吧。嗯。是不是还在为路人的事情担心啊？挺担心的。把手借我。啊？把手借我。接下来，就让你见证一下奇迹的诞生。喂，等，哎，这样我就可以把我的好运全部都带给你了。祝你跟路人的见面一切顺利。呀，喂，什么呢？哎，怎么样？感受到了吗？感受到了。能不能小点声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了。吃着吃吧。嗯。来，我帮你。谢谢。星辰，星辰！天哪！天哪！你怎么会这么严重？天哪！你都瘦了。我看，我看一下，你没事吧？你怎么瘦成这样了？还是很帅。我现在不是主编，没什么利用价值，你可以先回去了。你怎么能这么说呢？我要陪着你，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天天在你身边。你还记得吗？我说了，共度难关，不离不弃。哎，对对对，共度难关，不离不弃。对啊。哎，温小姐，今天您先回去，让主编好好休息。我会陪着的，好吧？我会陪着他的。星辰，好了好了，我先走啊，休息啊，主编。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哎，不离不弃。拜拜。谁叫你带他来的？是温西小姐非要跟着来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您的身体啊还没有完全康复，尽量别动手啊。文件拿来了吗？啊，拿来了，这儿。你叫我不要动手，我就不要动手。你老板，我老板。我记得录音收到了没有？哦，
起。这声音这么空旷，是不是在楼梯间里录的？哦，一个多小时！亲爱的主编大人，你不会在楼梯间里头采访了这一个多小时吧？你废话会不会太多啊？你口水喷到我脸上了。我明白了，你怕佟小优采访不到路任，杂志开天窗，你准备的被告，对吧？我耶，我说对了吧？我打扰了，改天来看你啊。切，我会为倒霉蛋做这种事吗？CHIC 既然是国际时尚的前端，我个人认为这份杂志与国际还相差甚远。他们杂志的主编陆星城应该好好感受一下什么叫时尚。国际时尚的前端，我个人认为这份杂志与国际还相差甚远。他们杂志的主编陆星城应该好好感受一下什么叫时尚。什么事儿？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我约到路任做采访了。哇、wow, ，That's a great job！ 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嗯，今天下午2点去他家里做采访。他约你去他家？嗯。那你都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但还有一件小事，就是我们摄像部的同事今天下午都出去了，没有人跟我摄像。你这还叫准备好了？怎么办呢？我叫大力帮你。啊？喂，程总，是我。哎，没什么事儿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今天下午呢，我们要去你们家采访陆教授了。哎，对呀，我也特别惊讶。哇。摄像部的也不忙啊，怎么全都出去拍摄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这一定是320搞的鬼。哎呦，告诉你啊，回去请我吃饭。知道了，大力哥。注意你的发音 ，Daily。Daily。OK。哎，请问你们有事吗？你好，我们今天下午2点约了陆教授做采访。稍等，我去通报一下。啊，好，谢谢。说起来，你能约上陆教授，你真厉害。有什么事吗？我们今天下午2点约了陆教授做采访。我们不接受采访的。啊？是那个严格的陆先生介绍我们过来的，您看一下。你们这个破杂志就这么培养你们这样的人才啊？电话打不通就直接跑到人家家里来，小心我是可以起诉你们的哦。对不起，但是我不接受你们的道歉。小优，你们来了。啊？妈，你们不是下午有个会吗？还好我没去。这是我朋友。你们来的那么早，快快快快，辛辛苦吧。阿姨好，她是你妈？嗯。那陆任是？欢迎来我家。你爸？准备
备的怎么样？嗯，准备好了。真大呀，真大呀！小英，哎，吃点水果。谢谢。我妈一会儿就过来了，好好采访，别紧张。路人教授好。嗯，您好，请坐。突然造访，打扰了，不好意思啊。这个访问，颜值早就跟我说过，这个时间是留给你的。我都不知道骆总原来是您儿子呢。我以为你早就知道。我刚知道的。可以开始了，走，加油。加琪琪啊，行。怎么了阿玛？哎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冲动啊？你爸是从来不接受采访的，你怎么能擅作主张呢？还把人带到家里来。可是妈，我跟爸一说，他很爽快的就答应了。他怎么说的？我就说销量第一的时尚杂志 Chic 想要采访他，还要刊登在主编的专栏，然后我爸就说哦好啊，就这样。以后这种事要先告诉我，不可以再这样了。我发誓以后一定第一时间告诉你，好不好？不过既然我爸从来都不接受采访，这次他因为我而破例，是不是对我很认可呀？妈，怎么了？我想听听嘛。哎呀，走吧。陆教授，您是大学教授，又是服装协会会长，请问您是怎么平衡这两种身份的呢？不用平衡，两种身份并不冲突。啊，嗯，那您从教二十多年期间，有没有想过经商或者成为一名设计师呢？陆教授，不好意思啊，机器没电了。我去换换电池，不好意思。喂，不好意思，久等了，久等了。我帮他换个电池。怎么回事？你昨天晚上没充电？充了。这是怕让你戴上。啊，我这边可以了。唐小妖，不要挂电话，听我的指示。陆教授，那我们接着采访吧。嗯，您前阵子曾经在课堂上公开批评过我们杂志的前主编陆星城，说他不懂时尚。您能详细谈一谈为什么吗？陆星城眼光独到，一句话能够捧红一个设计师，也能毁了一个设计师。我作为老师，我并不赞同他的做法。艺术是无法量化的，凭着一些主观的判断就判定一个设计师的生死，这不公平，也违背了设计的初衷。时尚应该有理解和包容，在陆星城身上，我只看到长期依靠科技数据而形成的冷漠，所以我说，他应该重新理解一下什么叫时尚。我希望他不要只是强调设计外形，还要理解设计师的内心表达。问他怎么看待抄袭这件事情，陆教授。请问您怎样看待抄袭？抄袭这个问题，做设计的人都一定知道，设计是从模仿开始的。每一个人心里面都有自己喜欢的大师，他从设计开始就会去模仿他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他才会有自己的风格特点。所以没有什么抄袭，什么不抄袭。那陆大教授，你怎么看待？
陆延之在 runway 上的设计作品。我看到陆延之在 runway 上的作品，让我想起了一个年轻人。他蛮有天分，但他现在没有做设计师。你们陆主编这么有实力，为什么不做设计师？有些设计可以带给人幸福，有一些设计却只会带来灾难。我只是站在更高的地方替大家把关。有句话叫做旁观者清，设计师的作品并不都是完美的，有的设计可以给人带来幸福，但有的设计呢却只能带来灾难。陆主编认为他只有作为旁观者才能给大家介绍更好的设计。童小姐，你们这个卧虎藏龙，你也是设计师的好苗子。谢谢陆教授，我这边问题都问完了，辛苦你了。你还好吗？哦，挺好的，我很好。那我们今天的采访就结束了，谢谢您，陆教授。采访的还顺利吗？挺顺利的，这次谢谢你啊。不要总是对我这么客气嘛，下次还来家里做客。有机会一定再过来拜访陆教授。天气预报说一会儿可能会下雨，我送送你。我们有伞。这样，小优，我在门口等你哦，快点啊。那我就先走了。嗯，拜拜。拜拜。路上注意安全啊。嗯。有些人这下子开心了吧？当然开心了，我心里的大石头终于落地了。没想到主编他还这么……嘿，你一定在想主编为什么这么关心你，是不是？我觉得你呀，还是看看这个吧，这是主编呢让我整理的。他怎么还是去采访了彭志奇啊？任何的重要的采访都要有备稿的，万一采访失败的话，总不至于杂志开天窗吧？啊，我真是太不专业了。所以说啊，你傻吗？萨尔林怎么会告诉你这些呢？他巴不得呀你出笑话，但是他绝对想不到你竟然采访到了路人。估计他知道了这事儿啊，非得气死。那主编他自己怎么不跟我说呀？那我就不知道了。但是啊，我听了这个采访有一个多小时呢，他应该是在医院的楼梯间里录的。你想啊，楼梯间里既不能躺又不能坐，又那么热，他又行动不便，这么傲娇的主编能在那儿待了一个多小时，你说他是为什么呀？哎呀，陆任，你什么意思啊？应该我问你吧。你这是故意的吧？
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我倒要看你装傻到什么时候，希望你能一直这么淡定。无聊。哎，玉儿，八卦一下，今天采访怎么样？采访嘛，平平无奇，倒是采访之外的事情让我很惊讶。这什么？免费的呀。免费的。这也太苦了吧，宝哥。苦茶，给你们降降火。切，接着说，接着说。第一件呢，我发现陆延之是陆任的儿子。第二件呢，陆星辰怕我采访不到陆任，帮我采访了另外一位设计师。小玉儿，佩服你啊，两大帅哥都已经收入囊中了。工作。一个是高富帅，替你解决所有麻烦；一个是冷面主编，做你坚强的后盾。你选哪个？哎，我以前觉得啊，陆星辰专横霸道，但今天这事儿看来办得真不错，我对他有所改观。哎，陆延之也很不错啊，扫平一切障碍，未来畅通无阻。像小优采访这事儿，直接把陆任带到面前，还有那项链。啥都不说就是干，陆星辰那种方法太遭罪。你懂什么？陆延之呢，好是好，但他就是太好了，没有挑战。而陆星辰呢，既给了小优全力而为的机会，又给他留了后路。这样一来，小优既解决了困难，又成长了一大步，这可不是高富帅能给得了的。哪有你说的这么复杂？哎，那小优呢？你选陆星辰还是陆延之啊？我给你在好面子面馆打包了一碗面，吃两口。你到底有没有脑子啊？你打包面是要我吃面饼吗？而且我带这个好吃吗？现在不凉不烫的，正好，你吃两口吧。帮我搅一搅啊。确实有点坨。啊。主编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谢谢你帮我采访了彭志奇。Study, Dutch。所以为了表达对你的感谢呢，我肯定会照顾你到康复的。喂，主编。林主编，怎么了？佟小优，陆任的稿子明天早上10点钟给我啊，我急用。这么快？哪那么多废话？好，好，好。陆主编，干嘛？我能借这个床头柜用一下吗？我今天晚上得改稿子，很快要交。关我什么事啊？不准。我会很小声的，不会打扰你休息的。借我一下吧。求我啊。求求你。大声一点。求求你了。拿去用吧。谢谢。下彼此认定，在目光里留下你的剪影，想变成你眼睛，为你收集我们的风景，想在你的手心感情线里重叠彼此的印记， Never forget， 轻轻地吻着怕把爱吵醒， Never forget， 交换着呼吸让
世界暂停，眼中有你，梦中有你，身边有你，余生是你，答案是你，用心是你，哦，不管永远远在哪里，你我的心始终都近在的你，不管光阴喧嚣交集，只要我们在一起， Never forget， 轻轻地吻着心跳的秘密， Never forget， 你让我相信有命中注定，还比我好。主编，谢谢你。嘘，小声一点，旁边有老人。去买早餐。好好好，我这就去给你买早餐。陆先生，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您的伤目前可以出院回家休养了。啊？您现在可以回家休养了，就是您可以出院了。其实我觉得我昨天没有该憋着，还是有点感冒哎。可是医生说你可以回家休养了，主要我们的床位比较紧张，明晚有位病人术后要住院进来，所以。他病情还挺严重的。哦，好，我知道了。行，那您先注意休息啊。糖醋的比例是1:2。第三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油温啊，油温要5成热，炸5到7分钟即可。爸，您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小鹿啊。哎，小鹿是美食家，我们正在切磋厨艺呢。哎，小鹿啊，等出院到我们家做客啊，叔叔给你做几道硬菜，好好补补。谢谢叔叔。不客气。行，那你好好养着。哎，不用，你自己来，我先走了啊。哎，你这怎么又要走啊？我这不还有事儿吗？哎，好好照顾人家，有空回家多看看你妈啊。行了，走了啊。慢点啊。哎，我爸他又过来干嘛？没有为难你吧？没有啊，为什么要为难我？那你有没有为难他？不，我说这种话是有原因的。我爸呢，他特别讨厌我做设计这一行，就希望我做一些稳定的工作。以前倒还好啊，现在说起设计他就烦。那你有没有想过你爸为什么那么讨厌做设计？大概是作为父亲的控制欲吧。就我也没按照他给我预设的人生轨迹在走，所以才那么生气。笨啊！刚刚跟他聊天，我觉得他挺关心你的，可能他表达的方式不对，你也没感受到吧。啊，我采访路人的事情也告一段落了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？好啊。那我来了。
这样遇见你，当两个路人影子靠近，看幸福的光阴一点一点落满地。是谁把世界按了暂停，不想承认对你太着迷，不听话的小鹿总能把我推向你。如果说一二三点点头你就出现，能不能一二三流星替我许心愿，让拥抱画一个圈，爱说就思念你在我心里面。如果说一二三点点头你就出现，能不能一二三把手勾在我左肩，我多想用指尖画你的脸，微光中定格纪念。说欢迎你光临，你变成我呼吸的氧气，你已经占据我心里所有的缝隙。如果少了你怎么安心，你的出现稳住我任性，爱是变成小孩随时需要你在意。许心愿，让拥抱画一个圈，来说就思念你在我心里面。如果说一二三点点头